前总统马英九南下为国民党籍参选立委的嘉义市议员张秀华辅选助讲，在台上介绍张秀华与他的父亲时，他父亲张东坤先生。随后喊出下架民进党口号，马英九再度咳了一声。频频咳嗽的马英九在讲到核能议题时，非核家园要把整个核能啊，全部都排斥掉，把核能讲成核南，还有这一句也口误。青年上战场，票投国民党。这个对不起，票投民进党，青年就要上战场。票投国民党，两岸无战场，对不对啊？站在一旁的嘉义市长黄敏惠也赶紧帮马英九的口误给拉回来，差点变成了反助讲。马英九一整晚的助讲，咳嗽、打喷嚏，也频频口误，状况不断。